冷就咳嗽，您先别急着吃感冒药，有可能它是罪魁祸首。有一些人啊，仿佛对冷空气过敏，尤其是冬天的时候呢，一吸入冷空气就咳嗽不止，而且呢是以刺激性干咳为主。晚上睡觉或者清晨的时候呢，可能还会有加重。其实这种咳嗽呢，一般情况下可能并不一定是感冒，而有可能呢是咳嗽变异性哮喘的表现。如果您也有上述的情况呢，并且很长时间没有缓解的话呢，建议您一定要及时到医院去就诊，明确诊断。如果是确诊了咳嗽变异性哮喘的患者呢，建议您呢最好检查一下您的过敏源，因为这些患者啊常常不只是对一种物质过敏。如果及时的检查过敏源呢，并且尽量远离的话呢，可以很好的避免病情的反复发作和持续的加重。另外呢，我们在饮食上呢，最好要多吃一些蔬菜啊、水果等这些富含维生素和纤维素的食物，要忌食辛